一天只要2颗茶叶蛋就可以把我们的国宝带回家。你还想了一下，这哪是国宝，就洗衣机，你给它真笑哎！这个叫做荷花鸳鸯轴。跟国宝有啥关系啊？荷花鸳鸯轴它是一个艺术品，这个故宫博物院去你家的后阳台就可以看到你的国宝了。它有贴这个贴纸，它的这个造型呢，一般的洗衣机是这种，那这种是我们这个国宝，总共有2种款式，然后一款的字比较长哦，我就没有念出来了。你们2款都有吗？ 2款都有。一般升级到故宫的话要多花多少？你在外面的话，大概5000块左右。你们这边是一样的吗？直接免费升级这台故宫的规格，等于说一天2颗茶叶蛋，16块。一天2颗蛋。这台有什么好处啊？它可以自动头洗，洗剂平常就可以用补充包加进去，衣服丢进去之后呢，按启动就可以开始洗衣服了。洗剂没有了怎么办？这边会有一个补充包，把它放进去就可以了。2万1啊，还不是最便宜的。我们门市无爽活动，让你用4价7折带回家。有多爽？这边就写31了，一路这样走下来，就可以用4价7折让你带回家喽。我可以把其他无爽改成别的活动吗？哪方面的活动？比如说我要你脱一件之类的。找那个店长脱比较有吸引力啊。